我们就是要在台风夜看 Amazing Show， 而且 AA 姐妹花现在应该已经在里面准备了，让我们去看看他们吧，走。司机后台 ，Hello， 世界地点。子怡，我走遍世界各地五年，开玩笑，我的民间友人一定不会比瓜哥少，而且啊是世界各地的。但是我在菲律宾的好朋友，他跟我说他今天没空，所以他请了他两位好姐妹。虽然说是好姐妹，不过听说他们是男儿身。哦，男儿身的姐妹花，这个对我来说会不会太刺激一点啊？不过他们在哪里啊？因为我在这个蛋糕店，在哪里？是我的照片，是我的照片，没有错。Hello, Ira and Andrea, right? Hi. Oh, you are so beautiful. Hi, I'm Yankee. Yeah. You look so familiar. You are twins? Yeah. 双胞胎的人妖姐妹花，这真的是我第一次遇到，真的太酷了。哎，观众朋友，你们是不是和我一样看傻眼啦？哎，这两位 Lady Boy 也太正了吧！如果事先不说，我还真的会以为他们是不折不扣的女人呢。而且要说人妖朋友，我在其他国家也不少啊。但是双胞胎的人妖姐妹花，我可是第一次遇到哎。他们还特别带我到这间他们最爱的甜点店。天哪，甜点可口，人也可口，这我哪受得了啊！哇哇哇哇哇哇哇！好 Q 哦，这个好多那个 cupcake， cupcake， 哦，好多，哦，而且它这是各式各样，什么种类都有，有蜜蜂，哎呦，我看到了 Nemo 那个小丑鱼，然后还有那个愤怒鸟那个猪，哇哦，真的很多哎。Which one you like？ This one。This one？ Yeah。Yeah。And what？ The fish。And the fish。The fish？ Yeah。Okay。哎，那这个是什么啊？为什么会有这个没有做的东西？这是什么？这东西啊 ，cupcake，cupcake，cupcake， yeah， oh， yeah， by myself， yeah， 好酷哦，这边可以自己做飞蛋糕， yeah， of course， yeah， okay， okay， and hello， this one， thank you。这间位于马尼拉购物区的甜点小店，以精美可爱的造型饼干和特殊图案的蛋糕闻名，不只是人妖姐妹花常来，更是许多少女和小朋友的最爱。光是看到店内各种卡通蛋糕，就已经令人疯狂了。不但可以定制自己喜欢的样子，连杯子蛋糕都是好吃又好玩哦。So we made it by myself, by ourselves。哇，这个要自己做真的很酷。那这样子好了，你们两姐妹做一个，然后我做一个。在做的时候，我们边聊天。那你们平常除了来这样的店以外，你们还会去哪里玩？Volleyball。你们打排球哦？我突然想到一部片，人妖打排球。哎，真的吗？人妖都喜欢打排球吗 ？OK， 你们要边动手做啊。哎 ，I'm ready。OK。Are you ready？ 哎呀，好可爱哦！你看看，它是一个大爱心，然后里面再包一个小爱心，然后中间都是糖果。我非常简单，世界第一，来吧。So I taste yours, you taste mine。试试看。Delicious. How about that? Delicious. 好吃。没有，它本来那个蛋糕就好吃，然后再加上那个上面，它是很甜的。哦，吃完披萨，就吃完正餐以后再来一个甜食，这是最完美的状态。Hey, we need to go now. Go? Yeah. Where? At our work. 哦，你们要去上班了？ Whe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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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t Amazing Show. Amazing Show. Yeah. 啊，这里。感受完白天城市新奇美食，马尼拉精彩的夜生活才要开始。而我新认识的朋友就是这座不夜城的主角——人妖姐妹花 Ira 和 Angela。从下午一直彩排到晚上，每个动作和细节都不断的练习，为的就是晚上呈现最精彩的表演。
我们就是要在台风夜看 Amazing Show， 而且 AA 姐妹花现在应该已经在里面准备了，那我们去看看他们吧，走。飞机后台 ，Hello， 你好 ，Nice to meet you， 阿雅姐，Nice to meet you， Have a great time here， 超多美女的 ，So many beautiful women，Very very beautiful women， oh，Lady boy， 超正，因为他们是超正的，真的不要 ，The end will treat you here， Oh hi， Have a joy，Hello， Have a great night。另外一位美女啦 ，What's your name？ TL， TL， Yo， Hi， So， I want to find Aera and， Yeah， Let's go， Let's go， 哦，哎，这边有其实有很多人 ，Hello， Hi， Hi， 有些是还没有变成女生的男生，有些是已经变成超 ，Hi， 真的好漂亮哦，天哪，怎么会？这虽然跟泰国的那个感觉不太一样，因为泰国他们是很热情啊，可能会抓着我的手去摸他们的对私密处，可是这边呢，他们是非常内敛的感觉。我找到我们的 AA 姐妹花了，嗨，哦，你们，哇，超漂亮的，他们化好妆嘞。你们等一下会有什么表演？We are going to dance. You are going to dance? Yeah. What dance? What kind of dance? Traditional dance.Traditional dance about the Filipinos. Yeah. Oh, 哎，你可不可以带我们去看一下你们等下要穿什么衣服啊？我这边应该是他们的道具服了，有没有？一排全部都是，哪一件是你们等下要穿的？我里面，我第一次走到他们衣服的深处，这边跟泰国的那个人妖秀感觉不太一样，他们是比较呈现那种文化，然后可爱的，然后泰国的他是比较那种性感的。我记得我那个时候还表演，对我还男扮女装了一下，还记得我多性感吗？没错。他们这边是啊，这个呀 ，Korean， 这是标准的 Korean，OK。And which one is the Filipinos？ Yeah。菲律宾的传统服装哎，你看，好可爱哦！这有种那种菲律宾原住民的感觉，有没有绿色、墨绿色？然后这边还有一些亮片，然后还有围巾。想不到这菲律宾的人妖表演服装还真讲究哎，每一套都代表不同国家的舞蹈，虽然不像泰国的那么华丽，但感觉起来也挺专业的。在等待姐妹花换装的同时，我也来和其他美女打打招呼喽。我看到两个身材超好，来，Hello, I'm Shai. Hello, what's your name? I'm Jody. Jody Yankee. Nice to meet you. You have a 讲不出口 ，Great body. Yeah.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然后哦，这个，哇 ，Yes, so high, so tall.哎，好高，而且他的身上，哦，他的胸部不是在开玩笑的。You got the yeah, very yeah, great the yeah， 我说不出口。Yeah, very good, very good. Matthew, when you be the how long you be the lady boy? 26 years. 26 years. How old are you? You get, I guess 32. Much higher.Much higher? Yes. 35? Higher or? 36. 36岁，各位观众朋友，你们看得出来吗？放大你们眼睛，给他一个特写 ，detail shot， 给他一个特写。36岁 ，You look so young. You're so beautiful. So you are 10 years old. You're yes, a lady boy. Yes, I started to become. Why? Lady boy for 10. Can I ask you why? When I dress like this, having this makeup. Yeah. And that's enough. Yes, that's enough. That's just girls' life, the yes. women's life. Introduce yourself.I'm Angelica and proud to be a lady boy. And you want a boyfriend? I want to have a boyfriend as soon as possible. 越快越好 Me? Yes. I have five girlfriends. Okay, six. So you can be six. 第六，最好是我那么多女朋友啦，没有空交啦。好 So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for your interview. Thank you.
和几位 Lady Boy 聊天之后，我发现菲律宾的人妖和泰国真的有那么一点的不同哦。泰国走的是艳丽多变化，人也比较热情，而这里的人妖们比较内敛，有一种特殊的时尚气质。听他们说，每年五月菲律宾都会举办人妖选美，标准可是和国际选美一样严格哦。就在我闲聊的同时，双 A 姐妹花也准备就绪，那还等什么？赶快去欣赏马尼拉夜晚最 amazing 的表演吧！都到位又迷人，而且每个曲目都是精心设计。不论是日本演歌、夏威夷草裙舞、中国水袖舞。还有性感多变的拉丁舞，都展现了舞者的功夫，让台下的观众看得是目瞪口呆，真的是太厉害了啦！原先以为双胞胎人妖只是一种噱头，看完他们的表演之后，让我更加佩服他们的工作。他们勇敢追求自我认定，活出人生的价值。每一个举手投足的瞬间，都让我早就已经跨越性别，为他们的努力喝彩。更让我感受到马尼拉这个城市，原来比想象中的还要好玩。结束表演之后，姐妹花告诉我，其实这是个欲望都市，有着感官刺激，也有着本能妥协。他们指着远方的高楼说，在那面墙外也是马尼拉。